家了，这个命运好像没有办法改变，没有办法改变前世今生。那运途啊，这个又好难，因为这台车啊，开在人生的道路，谁能掌握？错字旁自己能掌握，所以运在哪里？运在自己嘛。那风水呢？一运、二运、三风水，风水也不能改变，怎么办？所以改变什么？积德，真的要多布施啊！常跟孩子说，日行一善，所以班上到处都可以做积德节，怎么知道吗？怎么积德？我们都跟孩子说捡福气。今天每天捡5个福气的，登记一个正字。福气是什么？答对了，太棒了，掌声一下。对，就是要捡垃圾，垃圾就是福气，多捡垃圾就是福气。可是呢，这个环境就被营造得非常的干净。干净，如果这个干净是因为我们自己出一点小力去做，那这有没有福报？有，但是不执着哈。那么第5个，真的这一切都没有办法改变，所以要认真的读书。我们在花莲全台湾省出现这个校长最多的镇，你们知道是哪个镇吗？请台湾省。答对了，爱的一次，因为你是理事长。啊，你们真不配合，理事长我们要打爱的一致。凤林镇，但是我也观察，凤林镇为什么会出校长？出了连续这么多年，100多个。孔子的那个不是庙，是孔子的那个宗祠，小小间嘛，所以他们每天进校门呢，都要跟这个叫做什么？小小的宗祠一起供才能进去啊。所以呢，但是重要的原因呢，我就跟他们分享，跟学校老师分享说，因为以前的时代，像我们这个农村时代，叫农村，虽然后学也是40好几是农村时代哈。来，兄弟姐妹生的很多，那么爸爸妈妈没有时间照顾人，3餐都没有办法温饱，老大照顾老二，老二照顾老三，照顾老四，再一直照顾下去。来，通通都去，放学回家都去哪里？都去田里工作。那么不爱念书的那一个不爱种田的那一个爸爸妈妈就下指令，好歹你就给我考上师范学院，不然你就给我种田。那么不爱种田就会怎么样？认真工作，就是这个原因啦，所以每个人都做校长去的嘛。所以呢，大家都不想去工作，就去读，因为以前的师范学怎样，不用钱，然后出来实习之后过一阵子就可以正式老师，是真的是这样哦。所以呢，以前的时代真的也有这个好处。那么，像我们现在花莲县呢，积极比较推动的说实在，在清风法师他也很推动落实的是的《弟子规》，那我们也做了一个分析，说应该是这样想。为什么他要去推动《弟子规》的原因，就是因为一个孩子从整个性情的改变，从心到习惯，习惯会影响一个孩子的态度，那么态度会影响到什么？他的一个品格，品格就影响人生。那么《弟子规》里面讲到都什么？出必故，反必面，居有常，对，事虽小，偶善为，非常的好。商3年，大声一点，居处变，好。所以呢，我们总结一句话：福田靠心根，福分要哪里？由心生我们要教育孩子，要从小扎根，从小打地基，从小把这个地基打稳了，一辈子我们就再也不用替他烦恼，因为孩子就像一根什么竹子，这个时间非常多的竹笋可以吃了，端午时节那么竹笋当它慢慢长高的时候，如果它已经到了15岁的时候，已经弯这么弯，脾气暴躁，都已经常常都要跟别的朋友去打网咖，你再跟他说不行，从今以后不行，每天待在家里，可以吗？孩子会听话了吗？15岁以后不可能。所以呢，要从小就慢慢帮他呢雕塑一个环境，营造一个环境，让他好在这个环境当中耳濡目染那要孩子好，功课好，成绩好，还不如引导孩子怎样懂事孝顺。懂事孝顺的孩子，自然功课好，将来呢会知道感恩跟谦让跟回馈。所以呢，刘兆玄呢，这个我们的前行政院长，他去到了台大的这个毕业典礼，说了一句话：你们不要像这个椰子树，一路上只顾自己往上长，不会把树荫给别人照耀。我们要教育孩子，下一代的教育，不要栽培成为大才之后，出国留学之后，娶了外国的美国新娘之后，我们老公
夫老妻就在台湾等着，盼着他回来。所以我们要让孩子知道感恩、谦让跟回馈，这是目前社会教育应该要落实、要去做的一件大事情。那要从哪里去落实？从我们的读经教育落实让孩子知道自觉、自学、自立，这是非常不简单的。但是我们像我们在很多的这个学校的教育，在建中的教育，我们甚至在我们的佛光山的整个教育，甚至在我们现在一贯道的整个教育里面提到的，就是让孩子在小时候就能自觉。我今天做了这个事情，虽然我们不能像颜慧在5日3省吾身，但是要知道，我今天拿了人家的小东西，可以吗？好像不对哦。我今天吃完碗筷之后，没有把碗筷收去这个什么琉璃台，不对哦。会反省，至少会反省，真的不简单。那自学，自己要知道要学习怎么学习？看到好的榜样要学习，看到不对的时候要知道，同学叫我去偷水果，那个别家那个水果长得结实累累，好像不对了，我们不能学。我们要学同学很认真、很乖巧。那另外就是要自律，一个孩子懂得去规划自己的生活，真的不简单。国小的安排放学回去不是看哆啦 A 梦，而是把学校功课翻开来写，然后写完功课。有这样的不是吹牛的，是真的好，那么读经真的不是新的教育，读经背诵理解可以相辅相成，因为呢，我们现在当他可以背的时候，让他尽量的背那时机成熟呢，他自然就会去理解。左右脑跟右脑可以同时间的发展，我们刚刚有看过影片，东方与西方可以协调融合。文言跟白话怎么样？它就本来就不冲突的当我们的文言文读多了，白话文自然就不用去解释，它自然就贯通。那后学的孩子，他在这个白话文这个部分，当你要去背课文，他说：“妈妈，我已经念了3次，已经背起来了。”到了国中这个呢，现在在背“国日宜山尽，黄河入海流”，人家在背，下课就要变色的时候，他已经不用去背，他已经在做理解的动作。所以呢，提早去把这些文言文就是记在脑海里面的话，好不好？好处真的非常的多那传统跟现代其实真的都有价值，智慧跟科技双都有成就。所以读经它不是新的教育，而是走在时代的尖端，因为它不会因为时间跟空间而被淘汰，它就是经典之作。那么杨定一博士呢，他也一直不断的对读经教育呢做一个就是很棒的一个研究他目前是长庚生技的中心的董事长。那么他接触读经之后，他有一个读经班呢，他也做了一个实验他发现呢，当孩子在读经的时候呢，这个记忆力变强，心身也变得非常的安宁，注意力也集中了。那么最主要呢，他也发现说真的这是一个孩子在经典智慧的启发呢，让他呢知道呢生命的价值以及人生观的一个影响力。他非常建议呢，孩子要朗朗上口，不要说刻意的去解释那就没有办法去发挥我们这个经典真正的这个意涵。那么在美国时间呢，这个杨定一博士呢也是非常积极的在做推动。他非常鼓励台湾的小朋友呢，当然一定要朗读我们的《论语》《老子》等等他强调他在做这个他的论文非常的长后学就做了一些节录。那第一个进来的小朋友呢，陆陆续续进来小朋友，第一个要朗读像我们后学我们在读经班8点上课，那么7点50分的小朋友刚开始来盖一个奖励章，帮忙排桌椅，我们不要把桌椅都排好了。现在孩子为什么太安逸？因为我们都帮他做得太好。帮忙排桌椅的小朋友怎样？再盖一个奖励章，2个奖励章那么先来的小朋友，老师或是班长就开始了，学而篇开始论语学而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全班就一直慢慢跟着念，不管你想听不想听，你到底是在搬作业还是在拿铅笔，通通就像一台录音机你就在那个环境当中就在听进去了。那把圣贤呢，请回家当我们张根的启蒙师，请哪一些老师来？第一位，这是谁？
至圣先师孔子。至圣先师孔子。哦，那第二位呢？孟子。第三位老子。为什么知道他是老子？因为这里是亲，我们都好聪明哦，而且六亲是我们都知道亲，因为我们有去看典故，对不对？好聪明。老子又称为什么？太上李老师。因为你们知道他说是骑青牛啊，他又称为老耳，因为他一生下来耳朵好长嘛，他的头发白白的，人家都觉得他是怪物，从小他就被欺负哦。来这一位呢？谁知道瘦瘦的？人家说文弱书生都长得像这样啊。不知道的，谁知道？说说看。颜回。这一边呢？李博。诗仙，诗圣吗？杜甫。对，答对了，很棒。好，我们接着下来呢，做一些的印证。我们来提一些的名人跟经典呢，到底它有什么一个结合？杨振宁呢？杨振宁就是他在1957年呢得到诺贝尔的物理得主哦。他在9岁、10岁的，其实爸爸都知道他的数学非常的强哦。那么11岁要进入初中的时候，那爸爸不是说要加强他的微积分什么的，不是，他是只是请了一位学生叫丁哲良这个学生来教他读什么？读孟子。丁先生他有强调丁先生教我孟子，还讲了许多古代的历史故事，而是在我学校在教科书里面所学不到的，所以在中学呢。有提到全国读经会考这些榜首他们把那些经本50几本的经典全部都倒背如流，后学真的非常的佩服，因为后学也非常的努力的念孩子也非常的努力的读到现在孟子还念得不是很完整那名人经典第二呢？比尔盖茨我们都知道他是谁啊？电脑的什么？我们这是之前的答案，就是世界首富那么他在7岁的时候，他的爸爸呢，他的父母亲就要让他熟读背读什么圣经那么这个圣经里面的什么马太福音里面的新约大概多少？3万多字，相当于6本的道德经这么多就是我们的老子这么多。那么但是呢，他就是因为有这样的一个经典的文化的资产智慧。造就了他对整个人生、整个这个事业的整个理想的开发，稳定了整个这个电脑的基础，所以真的是非常的不简单那名人以经典的第3就是韩国的一个电脑公司那个李荣岳先生呢，他平时呢勤写书法，儿子要去攻读要去美国攻物理博士的时候呢。结果也一样，跟刚刚杨振宁博士一样，父母亲也不是要他往这一方面去，而是叫他去熟读什么《论语》。当《论语》不是很熟的时候，还跟孩子说你不能出国，你要把《论语》这一本书念得倒背如流之后，才能让他出国去深造。所以可见呢，一个成功的伟人，他知道经典对孩子的影响是一辈子的。那名人经典呢，因为时间上关系，我们或许就是用照片呢带过去。好，这个是爱因斯坦。这个贝曼、奥本海默，这些人像卓别林我们带过去看一下，这些他们都是什么人？犹太人。我们都知道，犹太人的教育真的是要让我们好好去探究跟学习。世界上的犹太人数量其实是少之又少那么他在1907年到1973年间得过诺贝尔奖是411位之多那么为什么这么多？你看有和平奖65那还有就是文学奖69位这么的这些。那我们看一下，他在这个占的比例之高是简直是以他的人数跟得奖率是占100%的那他的启示里面跟我们讲到是什么？就是呢，他们给我们启示，犹太人的教育就是他非常重视幼儿教育他为什么这么多的天才？就是他的幼儿教育非常重视，他的幼儿教育怎么去分？就好像
变迁啊，整个地球的暖化，所以呢，咱做的代志已经没有照这个前人辈说的，没有照甲子在走了，所以呢，整个风调都不理顺了哦。那犹太人在婴儿时期呢，就会常常呢放灰带，放优美的经典页，这经典页包括中西方的音乐，旁边一定会挂图。那挂图是怎么挂？就是白色的底，黑色的字。白色的底，黑色的图文。那我们在做幼教的工作的老师也非常知道，这是非常重要的哦，叫印象哦。那3岁的时候呢，让孩子背什么祈祷文就是让他一直熟练，一直背，一直念，不是说马上就要背起来。背这个字背大人都痛苦，何况是孩子，就是让他录音带呢，父母亲念给他听。到5岁的时候呢，要背诵这个圣经跟摩西律法。7岁的时候一定要背诵什么？摩西五书中的创世纪、出埃及记及利未记跟民数记跟生命记哈。那13岁整个这个背诵的成年礼前呢的基本学，这些刚刚说的只是基本学，可是不可思议的，一旦脑部大容量的记忆体完成之后呢，接着下来容易吸收各式各样的知识，完成一个什么高机能的电脑式的头脑。哇，以后问他什么叮。我要自然什么什么，一棵树成长到几岁，它的年乳有几年，马上这个电脑就打开了，哇，都是一个超级棒的电脑哦。所以呢，我们以上可以综合在这个是出生于两汉时期的文学及史学家哦。那他最棒的一个典作，这个名著是什么？《史记》。那司马迁呢，其实呢，在幼年时期啊，他就已经把这个他们家的藏书，爸爸呢的藏书呢，就已经都翻透了，而且背诵到他的脑海里面，所以他才能把这一部经典呢，《史记》呢，从历史的故事写得这么的完整。那李博呢，称为诗仙，唐朝文学家。那其实李博的成长过程，他是一个非常聪明，但是呢，却怎样？却不是很稳定的一个少年，因为他呢很会偷懒，因为就是太聪明了，所以呢听说太白金星啊变成一个老太婆，在河边怎么样拿一根非常粗的怎么样粗的假装这个粗的这个铁柱呢，在那磨啊，李博就嬉戏到那个地方经过，不爱上学，他说老太婆你在磨什么？磨这个粗这个啊，你要磨什么？他说没有我把它磨成一根针，将来可以来绣花。说这一根这么粗这么长，怎么可能啊？这个老太婆就告诉他，我每天的磨啊，将来它一定会成一根我想要的针。就是因为这样的典故，让这个李博从今以后呢，立志向善，更能怎样潜移在这个经论里面呢。那么李博的这个典故呢，我们都知道叫铁柱成针哦。那另外呢，司马光在历史典故里面很有名的什么故事啊？谁知道？哎呦，又是这位朋友们呢，快我们摄影师我看到了，帮你举手。打破水缸救小朋友。来，掌声鼓励好不好？我们请我们的夫人眼光太棒了啦，我们送一本这个，我们送这个好了，《三字经》一样是CD啊，我们请我们的夫人也帮我们送过去。对，打破水缸，不要怀疑司马光在小时候他的头脑并不是非常的灵活，他是非常的迟钝，但是就是因为不是很聪明，所以呢，他鼓励自己。当同学老师说“兵下课了”，以前用哨子，我这次我赶紧告下课了，通通都出去了，只有他还在教室里面背“床前明月光，是地上霜”。因为老师说待会下课的时候，放学回家要验收嘛，同学都背会，只有他背不会，所以呢，他就留下时间这样背，念。他呢，经过了一段时间呢。他还不止这样，他呢还给自己呢，在这个少年时期呢，刻了一个枕头啊。这个枕头在历史上也非常有名，叫警枕，警惕的警，枕头。这个枕头是用木头刻的，然后告诉自己，他现在呢，闹钟也没有闹钟，以前有姑姑吗？姑姑好像不听话，就是规定自己大概几斤以前要起来读书，可是怕自己睡过头，所以刻了这个枕头，警枕。告诉自己，哎呦，一下惊喜就开始念书。那么他花了多久的时间呢？写了这一本的《资治通鉴》，花了19年的时间，写了16
才能产生一个大才哦。那范仲淹也是一样，他是北宋时期，他在我们的历史里面留下了一个很棒的文章啊，在《岳阳楼记》里面讲到什么？讲了一句很棒的名言，叫什么？先天下，优而优，后天下。对，所以呢，这些名人呢，其实呢，在他们的成长历程里面呢，不是说一世成名，也不是就是说啊，这个时候呢，他就是有成就了。范仲淹在读书的过程里面，他非常的辛苦，所以他有个典故，他把粥煮成了冬天呢放给他冷，冷了一碗粥就拿来喝完就好了。他不是哦，他把粥怎么样？一碗过来，化成了好几等份，中餐就吃这一块，晚餐就吃一块。隔壁的富有的人家哦，每天告诉他我要送丰盛的这个餐点来给你。范仲淹告诉他，妹，言外不用，我吃这些就够。请问够吗？不够。为什么他不敢用这个富人家的餐？谁知道？因为呢，他吃了这个富人的餐之后，他怕呢，他就此太安逸了，就没有向上学习的心。所以呢，断计划粥在历史上也是非常有名。断计划粥哈。这是他的故事哦。那所以呢，我们在这个最后的呢，接着过来呢，或许会慢慢也说到读经的它的好处，到后面我们要提醒的就是把握0岁到13岁记忆力黄金的时段，那更是品格扎根重要的阶段。一颗种子种下去，它需要阳光，它需要水，它需要空气，更需要父母的赏识力，还有一颗满满的什么？爱，这是非常重要的哦。爱可以温暖整个空间，爱可以温暖整个家庭哦。那如何带读经？好，待会我们下一个课程就会来做分享的。那读经的应用呢？近期篇就是晨光时间，老师开朝会；弹性上课时间，上课前的5分钟。那落实什么？亲师生的联络簿。那或许带的班级一定会告诉老师，我今天上的唐诗第1章感喻，我就写在黑板上。那老师会抄在联络簿，请老师上面后面写备注，念5遍。家长要签名啊。那孩子有没有念？老师没有看到，可是签名谁签名啊？家长背书，孩子有没有认真念？家长要负责。孩子成长过程待在学校甚至6个钟头，可是待在家里时间超过6个钟头，所以教育的失败能怪说老师的失败吗？不行哦，我们父母亲要负很大的责任哦。那读经有没有禁忌？有，大人都觉得很难，难在哪里？不要说背，要说什么？念，请跟我念，小朋友请跟我念哦。多念呢，读经百遍啊，其义自现，时机成熟，自然理解哦。这是王台贵教授所讲的12字经言，我们所有的老师家长一定要把它记在心里哦。那最后呢，我们在读经里面有一些俏皮话，我们来看一看啊，我们一起来念好不好？来，老年人要读经，人生智慧才会结晶，还可以活化脑筋，远离什么痴呆心。中年人要读经，才会慈悲怜悯心，做事才不会昧良心。好像真的有道理哦。年轻人要读经，才不会狂飙发神经。少年要读经，从小就会怎样？发菩提心，才不会动歪脑筋。小朋友要读经，为什么？小时候就有好脑筋，才不会怎样？鬼灵精。真的很有道理，而且都有压力，不错哦。那最后的结论呢，就是陪伴孩子成长，所以身修家齐。不要告诉孩子快点去写功课、读书，自己在看8点档的人生。好，这样就哇，现在好像不是做人生，我也不知道做什么，因为或许没有在看连续剧。哦，我知道了，最近我知道了，后宫佳丽，对，忘记了，好了，不说了。好，用一颗真诚的心感动我的孩子，孩子要你的真诚哦。你去帮我，你帮我拿双拖鞋，跟你看刚偷懒去拿双拖鞋，有没有差？有，要柔软一点哦。有时候身上真的要柔软一点哦。那不可忽视同侪的力量哦。把孩子教好，听说教
也不用去学校。那么为什么这么重要呢？我们来欣赏一下这个影片。那我们来看雁行，一个燕子它要从候鸟飞到台湾，它需要飞好久好久好几千里的这个行程哦。好，我们看一下，没有一只野雁怎么样？升得高。如果它只是用自己的翅膀飞行，这样后面的伙伴们看得到吗？对哦。然后当一个燕子展开翅膀拍打，所以会造成燕子呢立刻跟进，跟整个鸟群怎么样抬高哦。借着 V 字队形，整个雁群比每只夜鸟单飞时至少增加了71个百分比的飞行距离。好棒，71个百分比，好继续。与拥有相同目标的人同行，能更快速、更容易到达目的地，因为比对时，他立刻感到独自飞行时迟缓、拖拉与吃力，所以很快又回到队形中，继续利用前一只鸟所造成的不利。如果我们拥有像野雁一样的感觉，我们会留在队里，跟那些走同一条路又在前面领路的人在一起，愿意接受他人的协助，也愿意协助他人，是成功与否的必要条件。因此每个成员除了本身的专长，还必须努力去学习别人会的技能，扮演多能、智能的角色，才能与队友同心协力、互助合作。当领队的野雁疲倦了，它会轮流退到侧翼，另一只野雁则接替飞在队形的最前端。轮流从事繁重的工作是合理的，轮流担任与共享领导权是必要及明智